人参脉动五味子，这玩意儿呢才好呢，补肺气的，养肺阴的，练肺气的，肺脏气阴两虚，生脉饮那是基础方啊，谁都这么用，连唐代孙思邈都这么用。大家好，我是杨医生，今天的辨分享跟大家聊聊咳嗽。那么这个病例的咳嗽不是我们所说的普通感冒，我跟大家讲啊，咳嗽这点事儿，虽然说大家都是心里明镜的，跟气管跟肺子有关系，但在临床当中你也会发现，其实啊，这种病因病机都是挺复杂的。你比如说这个患者，他是间质性的肺病，你一拿片子一看，哎，那肺子的一个表现，看一回你就印象深刻。那平时呢，这气管就不好，你更别说他感个冒发个烧了。你看他总是嗓子痒、嗓子紧，然后咳嗽，一咳嗽起来自己就呼哧带喘，上不来气儿，肺功能本身就不好，你再咳嗽。所以说呢，导致这种呼吸的效率下降，氧和二氧化碳不能交换吗？所以说憋得慌、喘，然后呢痰也不多，偶尔能咳出点还是白色的，偏于清晰的痰，声音嘶哑。他说呀，这是长期的咳嗽，这嗓子一直都不得劲儿，说话都是沙哑的声音，没有劲儿，舌淡暗略红，苔薄白略少，有裂纹，有淤曲，脉呢是弦细的。那么对于这一类肺病，其实啊挺棘手，但是呢在临床当中遇到了，总该有一些自己的思路。我们都说呀，肺是属于什么呀？哎，华盖是属于那种娇脏，就是特别娇嫩的意思，就像那些妙龄少女似的，你总得呵护着她。最容易啥呀？气虚、阴虚，尤其是你一看她 CT， 你就会发现这肺子感觉就是被蹂躏过的一样。一定是受过重大的伤害的。所以说对于这一类的慢性疾病，我们想把这个咳嗽帮人家缓解，想把这个气短帮人家缓解，一定强调什么？补肺气、益肺阴。作为娇脏来讲，你说你能让他受着屈吗？一旦有不足，你肯定得给人补上。那么对于那样一种壅塞不通、肺络不畅的状态，一定强调通肺络化痰滞，这是我去治疗这一类慢性肺脏疾病的主体思路。虽然说比较棘手、比较难治，是一个疑难杂症，甚至说疑难重症，但是你总该得有入手的一些方剂啊、策略呀。比如说你这个人肺气、肺阴都不足，就是人参脉动五味子，这玩意儿呢才好呢。这补肺气的、养肺阴的、练肺气的，你补肺子不都这么补吗？肺脏气阴两虚，生脉饮那是基础方啊，谁都这么用，连唐代孙思邈都这么用，咱也不差那个。给人安排上。然后对于这种肺络瘀滞呢，有痰憋在里头呢，虽然说卡不住那些痰，但是你会发现这肺的这个气管络脉都是不通的一个状态。所以说呀，一定强调通肺络平喘，一定强调化痰结平喘。地龙会僵痰吗？通络不？通络不？哎，化痰不？平喘不？都是可以的，得用这类虫类药，要不劲儿使不上，劲儿不够大。那么对于这种嗓子痒、嗓子紧，之前我就告诉给大家，要用赤芍配上炙甘草这一类的药去缓解它气道痉挛。不但说这个大气管痉挛，底下你看不着那些小气道，它也痉挛的一个状态。我们这么去治疗这类的疾病。再接着就是恢复肺脏的生理功能了，啥功能啊？不就是主呼主吸吗？哎，所以说主吸我们给它用上降肺气的枳实，主呼我们给它用升肺气的桔梗，桔梗配上枳实，调整它一呼一吸的功能。大概大体策略就是这样的。那么至于说它这个毛病，哎，由来已久了，根深蒂固了，那么我们就通过时间去验证这种治疗策略在他身上能不能起效。今天只是把这种治疗思路通过这样一个病例拿出来分享给大家。今天的辨分享就到这儿，谢谢大家收看。